五花肉这样做你肯定没见过，而且还更好吃。不再相信爱情的猪，味道更鲜，皮不要切断。下锅煎至两面金黄，放姜片、干辣椒一个六角，一包红烧料，既能上色又能调味。一瓶去年端午节喝剩的啤酒，有条件的再加点清水。扣盖小火煮40分钟，出锅啦。红烧肉这样做肥而不腻，你到底有没有学会？家里有老公的你也试试吧。